推广永续发展，善尽企业责任。汽车业者特别捐赠一台教学车给勤高中汽修科，借此来培育更多优秀的专业人才。高中教育其实是培养非常重要的技术人才的一个基础啊。那国瑞汽车捐赠车辆哦，就是希望能够对汽车产业的教育尽一份心力，那透过最新的车辆啊，让大家能够学以致用，那让愿意投身入到汽车产业的人才哈，能够哦实际上摸到最新的产品，进而哈对这样的一个产业啊能够有兴趣，然后找到自己的目标，那这是我们最乐意见到的部分。学校表示，校内的动力机械群近年来在各种技艺竞赛中屡屡获奖，更在全国技艺竞赛中喷漆类获得全国第一名。这一次的汽车业者捐赠一台教学车，相信对学生和老师来说，在教学上可以说是注意良多。他会捐赠汽车给我们，让我们可以看到现代化比较进步一点的现，就是比较进步一点的东西。那也每年都会捐赠给我们车子。那我们董事长跟妈咪也很舍得花钱，就是近年来都会给我们一些新车，让我们去实作这样子。因为汽车科它本身就是很少女生在读，汽车科对女生来说会比较吃香，那未来出路也比较多，可以去做接待或是厂长那些之类的，就是会比较吃香这样子。那我们董事长一再强调，不要拿过去的设备教现在的孩子，要去适应未来的生活。所以这一次国瑞汽车能够捐新车给我们同学，实际上上课实习来使用，可以讲给学生一个很好的提供素材的机会，那也让我们孩子们努力想要追求到好的公司去上班，学以致用，这是我们今天最大的收获。所以在这里感谢国瑞汽车给我们同学的赞助。学校说，这一台全新的教学车能让学生在实习现场以符合现今最新设备，提升专业技术，能零距离的贴近产业，升学或就业都能无缝接轨。师傅再厉害也需要有徒弟传承，技术再厉害也需要实务来展现，也充分落实了技艺所蕴含的理论和实务兼备的教育方向。记者董宇飞采访报道。